哎呀，宝宝他是小公象哦，他喜欢女的，他要慢慢按屁股，但是男的不喜欢，他要搞笑开玩笑一会的。宝宝过来按头一点来，头一点轻来。哎呀！啊，现在过来嘞，你喜欢哪里？快来猜，脚手快来猜屁股了。啊，松下一个宝宝，口味不得按我的口味，松下鼻子拜拜你了。OK， 美女坐起来了，坐起来，他帮你戴帽，还没结束，看现金手机那边就好。美女坐，啊，美女坐，放那边，看手机那边。慢慢戴来，宝宝戴帽子了。安总，啊，捡起帽子嘞，可以了，宝宝。最后还有给他抱你了。最后你要亲那里，喜欢女的亲脸哦。哇！谢谢，美女继续脸那边美睡过来。啊。